你不是说了什么事情都依着我、顺着我的吗？这点小事都不帮我。呼吸，伸展，好，好，坚持住。平衡，好呼吸啊！对对，稳住。好，伸展，保持平衡。熊嬷嬷，能不能歇会儿啊？哎呀，王妃，坚持住，只有强壮和柔韧的体魄。才能更方便生产呢。来，我们继续抬腿。哎，不，不做了，不做了，不做了！王妃，你慢点。哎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！哎，我要吐了。王妃，该喝补药了。我现在喝不下，我要见大王。大王政务繁忙，王妃安心养胎就好了。我有事儿要找他，有特别重要的事儿。这天底下有什么事儿比王四更重要啊？有啊，那就是我和大王的感情。你说，这要是父母不和睦，这孩子能幸福吗？对吧？红袖啊，你帮我去约一下大王，让他在御花园等我。是。奎木狼，我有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王妃，请说。你能不能帮我个忙，帮我跟七长老说一声，把这个熊嬷嬷给撤走吧，我实在是消受不起。熊嬷嬷是齐长老的人，这事儿本王也不太好开口啊。你不是说了什么事情都依着我、顺着我的吗？这点小事都不帮我。你就忍忍，毕竟。之前的大殿上，可是你自己亲口承认怀孕的。不行，我得找个正经的借口换我自由，不然我每次都被那个熊嬷嬷摁在宫里面，我都快长毛了。那王妃想找什么借口？啊，对了，软金伞的事情是不是还没有进展？要不要本公主帮你们破个案啊？王妃的意思是让本王邀请你一起查案，来给你借口自由活动。哎，说是借口多难听，我那是真查。求求你帮帮我，熊嬷嬷。大王，本王要奇葩协助我调查软金伞一事。如果以后奇葩要因为查案而外出的话，熊嬷嬷就不必跟着了。大王，这齐长老那边有本王在。是，老奴遵旨。大王，精明。王妃也不赖。我们今天就开始办案，走去前面那个亭子。